这场大马大师赛的决赛打下来真的是精彩，大马队的表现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出色。那虽然最终没有成功收获冠军，但是就凭着这个态度，就让人见识到了大马羽球队所展现出来的韧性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哥。而乐迪组合跟从16强开始就场场都是三局才分出胜负，而连续四场比赛都打超过了一个小时，这种高强度可说是非常让人敬佩的。迪纳克甚至是打到一般就差一点要呕吐了，身体应该是已经到达了极限。整个大师赛打下来，他们的比赛总时长是在434分钟，也就是7个小时多的比赛，真的是很不简单。想必他们肯定是很失望的，毕竟难得在自家门口打入决赛了，肯定是想在自家人面前拿下比赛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冠军就只有一个。但是如果是这种拼搏精神，我相信接下来一定会很有戏。在赛后虽然非常失落，但是他们仍然展现了职业精神，依然是很有耐心的回答媒体的问题。国家队女双教练云天豪就对旗下子弟们的表现和精神感到佩服，称赞他们两人交出了超出预期的表现。要知道陈康乐在之前才因为流感而从亚锦赛退赛，康复了训练了5天之后又马上去到苏迪曼杯了，而在苏迪曼杯之后又马上参加了大马赛。这种耐力真的是惊人，虽然这种耐力让人敬佩，但是云天豪教练也强调他们现在最缺乏的是力量，而这阵子也在调整他们的打法，让他们倾向于进攻更多一点，而日后他们会安排更多于男球员的训练，毕竟他们的水平相较于国家队内的其他女双还是比较高的，所以如果有男球员当陪练质量会更高一些，但是他们会谨慎，毕竟男球员的力量和速度是更强的，最重要的就是不要消耗太多的体能。而经过了一天的沉淀之后，陈康乐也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说道，那很抱歉未能站上领奖台，但他承诺会利用这次的经验来变得更好，同时也感谢所有球迷们的支持。而大马的另一个亚军则是来自万伟冲及郑凯文组合，这次比赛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强势，很可惜最终在决胜局以19-21的成绩败给了韩国组合，这是他们也同样展现了非凡的毅力，在第二局13-18落后的时候更是成功追分，并最终拿下第二局，把比赛拖入决胜局。大马男双目前还是挺有希望的，有谢淑欣以及汪真组合形成了良性的竞争，希望这样能够帮助马来西亚在接下来的巴黎奥运会拿下更多的名额。这次的大马大师赛成绩让人看到了希望，但也不能否认的是我们还是有许多需要进步的地方。其实球迷们最想看到的就是这种精神，这种真正的水白优容，让人觉得就算输了我也挺你，这就是为什么大家都热爱竞技体育的原因。希望各位也能够从他们的精神中得到启发，在生活中也好好拼搏，继续加油。谢谢大家。